飞机上，一瓶酒精滚出了行李箱，可随着飞机的颠簸，瓶里的液体竟然顺着空调缝滴了出来。男人以为是空调水，便没当回事，反而是拿出了怀里的打火机，准备点一支烟压压惊。这时，一旁的画家及时出声制止了他，可男人并不理会。就在女主发现问题，正准备过去阻止男人的时候，意外却发生了。打火机点燃了滴落的酒精，大火瞬间将男人给吞噬。经过众人的一阵抢救，男人最终还是被烧成了一坨焦炭。可你以为事情就这么结束了吗？没过一会，一个老头又突然感觉到一阵头晕，然后直接栽倒在了地上。众人见状急忙上去抢救，而这时女主又过来抢救了，可刚给老头做了一个人工呼吸，下一秒老人却直接翻出了白眼，然后起身一把抓住女主，念了一通咒语，就又倒了下去，吓得女主直接就瘫倒在了地上。而就在这时，女主竟然发现一个座椅后面竟然藏着一个阿飘，而没过一会，老头扑腾了几下就断气了。老头死后，老伴将老头放在了最后一排座